清晨微光，街友们已经自律地将家当整装收拾，准备上工了。这像我家一样，因为我每天在这边睡觉，住这边呢。哪有人家一个家是开的框框那么多的给人家看？睡街头打零工是他们的生存之道。送礼这样的好，为了参考新频道。只是收入不足以有个家。我刚来这里的时候，其实我对街友的印象，其实是可能会跟一般人大家觉得一样，就是说觉得他们怎么好像都不去工作这样子。那来这边之后，我才了解说，其实他们有很多的都是因为身体上的关系，要多一些体谅。他是协助街友的辅导员，这里不只是间工作站，更是别人生命的运转手。里面有肉桂粉跟紫苏粉，那另外我们等一下还会加精油的部分。他们原本都是中高龄失业者，和街友一起工作，帮助他们适应上班模式，让有工作意愿的街友朋友，然后透过他来工站的这个工作支持的这个中继站，那我们在这边可以提供给他主要是身心修复的，找到一个他下阶段的生活的续航力的一个目标。皂的话，它本身就是油品加上氢氧化钠加水，那所以这个搅拌的动作是让这个两个东西可以那个融合的均匀。这个过程打皂，好比打皂，帮街友打磨，他们也能做得很好。这一个的话是我们的街友做的，他是一位男生，40几岁，对，他叫阿华。哦，那他你看他从原本都没有使用过这个钩针，他可以做成这样子的成品，我觉得也真的很厉害。这些手作产品，他们自己上街摆摊，透过努力改变社会对街友的看法。比较抵拒跟陌生人接触的这个小心房，可以去慢慢的去卸除。有一些消费者他会被感动。全台像他们一样服务街友的社福团体约有20个，他们各自透过不同的方式协助街友。旧木窗变身木板，别人眼中的垃圾转换成有用的东西，正如他们期盼破除的社会偏见。